弟兄不在，我心无别在，爱卿情似海。夫人，你已归零半月啦，知否感公芙蓉总未算盼到你回来啦！臣妾归前，君王恕罪，我定夜凉，不知此生能否再相人，孤王想得你好苦啊！苦我人啊，情缘孽，对玉亦怎收止心厌？纵笑剪。转难免，臣妾知道君王心思，故发你真情赶回宫来，难堪你淡然，看透罗上多。纵是寒透罗裳，也是阵阵清香啊！小玉，快收灯火，添上夜明珠，去书照亮茶筵多时。你等调兵啊，雪牛摸我慈上。拜庆宴，请慢，主上莫作将我臣妾食难。你欲体欠安？非也，臣妾此次归陵，听乡亲们说。说什么？宫廷一直宴，农户十年粮啊！哦，此何所见而云烟？妾一路归来。所经之处，怕是受了天灾吧？美世村，锦世村，聚得天恩眷念，地富物遥好天府，不必稍有灾情，便罢走宴。主上。哦，主
是神妾家乡的和穗呀、啊。哦，日前听丞相禀报，说到西川出现家和，预兆岁敛年丰，民安国泰。莫非这中长穗就是出自夫人你的家乡？你看，全区空壳，这就是乡下的收成，好比如今的西蜀。夫人是说，如今的西蜀外清天府，内实空虚。嘿嘿，近年宫中虽然是微废多些，也不至于此。主上，启奏主上，都统王超远求见，叫他改日再来。王都统事事十万火急、啊、急急就找丞相商量定义。遵旨。主上，王都统人夜求见，说不定是边关大事，主上还是夫人。世事不胜烦，欢愉同太短，莫负两心美景，当上个见母后。好啊，壮士军前半死生，美人帐下有歌舞。母后，你何出此言？你问问王超远啦。主上，宋军亲属两路入川。吓、啊！如此重大军情，因何不及早报露？臣共求见受阻，只可护丞相同禀太后。宋军，宋军现在何处？邓州王军康师傅南出，东路曹军夺魏门西关。主上，宋军一路过关斩将，都逃不出战无不胜，两路夹碰，成都危险啊！落五城这个面。孤存心啊带乱，众卿家怎么还抗难，快把良谋奉献。都统大人，未知你有甚良谋啊？哎呀，丞相，你又有何妙计啊？夜富豪捐书助战呐、啊！文华，要我哋捐书助战？哦，应该应该，只是谁过有钱呢？文
说丞相道统都是巴蜀富豪，数十年来罪孽金银无数，绝无此事，纯属谣传。自主上赐予夫人不少金珠，是否拿来捐献呢？夫人守息，不献也罢。主上，臣妾劝劝。夫人，主上，受封建，赐封建，别靠你一支箭，信把金枝谭兵，五日之见，梁卿家，夫人之言是否可行啊？请主上权纲独断。主上，上朝的钟声响啊！何不朝堂醉意？求言问计金銮殿，拜见刀统大人，免礼。禀道统，我主复请受降，呈上降表一道，礼单一份。好答。礼单中少了一件珍宝，未知少了什么珍宝，请道统明言，敬情不论啊。我要的是花女夫人。回去告诉你那亡国之君，花女夫人嘛，我要定了。但你们在今晚此时务必送到，只是不送，我便下令同一声。那宋家军以和逼我献夫人，还用心夜不见出去连夜通城计今日国无家破，真系生死两难咯。主上，放人同国外，
献出夫人，暂求安稳啊！此事容姑在意。主上，到了指示。书看其神尽旨。如今教姑有何办法呢？夫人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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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今日成危。我对
主上，送君催献夫人。此事容姑再作商议。哇，要商议，知迟到，实在丞相以恕好气。谁叫你自己好气？系丞相，系主上，系主上，方才命臣劝旨啊。是我，一切由始至终都系我。
我纯血啊清，是你嚟啊天，福家贫啊下。我自送皇家大将军啊，好啊，佛西川掌岁月恩，三军东统。来就在此宫中侍寝啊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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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为君君啊，分君无国襟歌海滨，你是衣冠禽兽不亲人。我不信你骨头硬得过我手中的兵刃啊！从也不从，誓死不从。估不到你到铁骨铮铮，不过我黄泉奔马又点会舍得杀你呢？吓美人，来来呀、啊！道统之中，人来将花醉夫人送回孟初身边。从东家，你敢坏我好事么？莫道统，曹彬虽然来迟一步，但你对成都之事动以查明，查明又点样？我身居千岁统三军，世尊一转又功勋，扮女人不过分，官场事莫认真莫认真，你又来作梗作梗。天子为我总监军，即使执法秉公心，杀掠民抢飞奔，机翼子游戏军游戏军，心负国恩国恩。出师之日，圣上面谕两条，你可记得？第一，大宋只要西川土地，不得滥杀良民；二，孟昌全家不论男女，不得侵犯，派人托送回京。如今你身为主帅，竟要淫污非分，强夺花蕊夫人。是不是亦知？是不是欺也君？
桃花照明，谁知和索雨淋身啊。
难负半世英明梦。至如妻子世超阳成了空缘，多风飘旋粉黛三千天界重艳，那及伊人绝世娇，和我君临天下难及孟从严宽齐
在深宫拉特战，四十万人齐加一甲，更无一个是男儿。这就不就是外卿万民传颂的佳作？现请秦国公侍臣已到，请陛下起驾。朕公不食，由丞相作陪就是。遵旨。一梦阑珊，偏这缘才情啊！不知王将军驾到，又失原形啊！虽是好曲，不过太凄凉了。莫非秦国公怀念巴山蜀水，思故国而情伤我？啊，非呀，非呀，非呀！宋主待我恩重如山，我
而是落不思蜀心内而言得恨啊。咁就恭喜恭喜呀、啊、请坐。嗯，小玉奉茶。将军请茶。啊啊，王将军啊，王将军请用茶啊。请请。好漂亮的姑娘啊，怒气言福不得浅，堪称陆地神仙，还被燕兽咬根前，喂，费事受用过多，就边招受损磨，不如开龙方掌，若我与龙困战。莫将军，请勿讲笑。哎，唔系讲笑。今日我到嚟，有个心愿望，一桩好事，望你成全。但不知是何心愿呢？我想你将花蕊夫人让俾我。你讲乜嘢话啊？我系话要你将花蕊夫人让俾我。使得得，使不得啊！我夫妻曾誓愿，生同心，死并肩，花蕊纵情情不难灭，愿你令尘皆泥。我虽云神老，但身是国公。你这秦国公马够劲战啊！野马为你顾全体面，不如咁咧，花蕊夫人嘛，你我一人一半，这叫风月同天。你欺人太深。还请你哦，对秦国公在三口里孔之位啊。即小玉，呢只杯你攞落去洗干净，喺水入边浸耐一啲，慢落。我想当年
你我相识在东江县，那时我尚不知你是君王。自相识至今日，转眼十年，整整十年。今日又听你呼唤万路，往事恍如历历在目，故国不堪回首。我哋清茶淡饭，相依相惜，过住寻常百姓嘅生活，也就知足啦。我何尝唔想与你相依相惜，独善其身？但今日系树欲静而风不止矣。提起那个人面兽，教我好心。孟罗，好恨啊！孟罗，佢分明系想夹硬将你抢走啊！孟罗，不必如此。相思皱纹乱，山河连松，终了难全。回首，
孟洛，我此刻心情如何赴宴？我这个亡国之君，面对满朝凯旋将领，岂非受辱当前？我还是托病推迟也罢。皇上御宴，怕是推迟不得啊！请秦国公登基。小心应付就是。闯儿还未回来吗？还未回来呀、啊，婆婆，你到房中歇息，媳妇等他就是。媳妇，自从国遭大变，你九死一生，与我儿患难相扶，忍辱负重，方知你淑德贤良。往日错怪你咯，婆婆教训媳妇都是为媳妇好啊。唉，可叹叔公如梦，去日难留，此后但愿合家安宁，无灾无咎。秦国公回府。老夫人，秦国公狂饮大醉，该请太医来。有劳公公，快去。孟洛，闯儿，我无罪，我无罪。成咗我仲有家，要你落不思蜀，死在中州那啊！拜拜那那那大斗，一醉能消万古忧。想我在巴州，风流傲太斗，那庄那店任由我享受。却又饮醇，识得天机透，一朝变作龙女囚。孟洛，你醉啦！国公保重，国公保重。国公，当年阿斗被封为安乐公，我今日被封为秦国公。国公，国公，我同阿斗一样。都是失国的衰公啊！我已受了谁人之气，受了谁人之辱啊！今日在御宴前，我曾霸气包袖，一套戏时没定斗。失国的衰公，分明知国。
属江山，我对唔住西川父老，我对唔住父王母后，我更对唔住我嘅好夫人，我嘅好夫人啊！孟郎，孟郎，我孟郎生不能回故人，死后。江声路相干，烈酒相比，气拥卷一盅，血液行于上。秦国公辞世了。收好奏本，
怒气自当代为情愫。谢公公，夫人保重。前往前奔，前往前奔，前往前奔。神王全奔惨兼陛下，王前奔，秦国公因何报死将？陛下，臣不知也。王前奔，你哭我打，骂一声耶！王前奔呢，还你来狡辩，你为人你奔行耶，孤身埋来吊唁，对花蕊你耶送来，心咩全邪。就将把你罪名数得庄庄见见，陛下，陛下，臣愚妄啊，侮辱国公，冒犯夫人，臣无言可辩，但臣并无谋害国公的性命啊！疾风猛闯，秦国公，臣为君王，诸国之福。是不战而屈人国家之良谋，如今国公已死，诸国寒心，必枕戈待旦，殊死对抗，大宋一统之业堪忧啊！陛下，臣愚昧不知陛下用意也，全奔。你虽是孤王外将，也不能容你无法无天啊！朕曾赦你一回，为何不改恶从善？陛下，臣的确好想改，但那花蕊夫人令到臣无法可改呀。为什么？陛下也曾讲过，那花蕊夫人朕见犹怜，何况全奔我啊？你乱讲，朕是怜佢，而你是抢佢。我都是连他才抢他的啫，我抢回屋企连多几年咪一样。王全不在，你自言自语说些什么？臣是讲都
日丞相与曹彬都一同饮宴，臣是否六毒，就他们一问便了然啊。我自然要问他们，若查明是你下毒，杀人填命理所当然。好啊，把黄泉彬斩压天牢。吓，陛下，陛下，陛下审我啊。两位老公，快快救老弟一命啊！吓，陛下，神医我啦！陛下，又系为花死为花亡。参见陛下。两位卿家平身。闻得黄泉彬被打入天牢，不知身犯哪条律典啊！众卿启奏，说到秦国公之死，他有下毒之嫌吗？陛下，那日宴前啊，席上黄泉彬确有许多无礼之言啊！玉及花蕊夫人又不听我们规劝，至于下毒吗？不像的。陛下，那日我们同一席，行令又猜拳，如酒抱开情，佳肴歌仇时交错，专恩又相传。若是毒在酒肴中，即将无人能幸免。对呀、啊，陛下，卢太医脉案诊断，秦国公并无中毒的症状噶。睇嚟，全斌是把人气死而不是毒死啊。梁卿家，臣把他交由刑部按侮辱国公冒犯夫人以罪就是。臣遵旨。秦国公已死，花蕊夫人德容兼备，朕已立宫中封为皇后。陛下，那花蕊夫人乃亡国之妃，怎能同顺六公无疑天下？朕封咗佢，佢就系大宋兴国之后。陛下，若让花蕊入宫，朕被天下人耻笑啊！陛下，朕意已决，不必多言。陛下，梁卿家，请回吧，来事实。到秦国公府中告知花蕊夫人，说到国公死因经已查明，朕请他到来把详情面谕。遵旨。若让花蕊入宫，从此祸根启奏陛下，花蕊夫人宫门候见。快快有请。遵旨。陛下，夫人免礼，夫人请。
你独爱兰花，故守寻天下名兰，见此难远，实为夫人。亡国之父承受不起、夫人，你禀请查明秦国公的死因，朕经已查得明明白白了。一路陛下费心，全子公公已告知臣妾，臣妾再无异议呀。夫人如此深明大义，朕心甚安啊。臣妾奏章中又请求返回西川一事，望主上。夫人，返回西川一事，容朕再作考虑。臣妾从孝在身，不合多留，这个圣恩便当告退。夫人且慢，夫人，朕仲有说话讲啊。请陛下教谕。夫人啊，秦国公与太爷夫人今已入宫为安，还无姊妹顺殿，今君王劝殿他人之心爱夫人，爱夫人清丽持章，独知不义。夫人，你初离蜀道，途中有采桑子身前。初离蜀道，心将碎，离恨绵绵。春日如面，马上时时问杜鹃，因何只得欢缺呢？将是吹恨，不用再射。如此美玉明珠，祝愿就太可惜了。历经沧海难为水，花蕊无意再祝了。待朕祝愿。
宫里如花貌，轻醉蝉倦。此一朝天，赢得君和，宠爱尊。如此俗愿，卿可满意？臣妾有话要问陛下。夫人，请讲。闻说陛下发迹之前，曾在道屈之中救起一孤身女子，不辞不谢护送回家，故有千里送京娘之传说。敢问可有此事？确有此事。那女子对陛下也是情有独钟，陛下却不为所动，又是为何呢？他虽有意，朕却无心吧。这不也正是人各有志咩？人各有志。什么人各有志？朕是九五之尊啊！臣问谁敢有为公义愿啊？陛下是要以天子之位对臣妾这般相逼？是你太不体谅朕的苦心了。你臣妾国破家亡，女遭惨别，陛下你又何曾体谅个臣妾的苦衷啊？君主作出命令，今天我这圣君献城入
你是伤了朕的心，我心非石，不可转也。我心非石，不可卷也。你心非石，不可转也。你心非石，不可卷也。好，又怪朕无情，一来拿走来。名叫何定空，饮毒酒还是进皇宫，两者任凭你可以犯西川，此话当真？君无欺言，多感君王恩重。
人出。